小样的，不让你吸、啊、喝我的血，我要吃你的肉，我给你踹开了，我烤串吃。哎呦我的妈，你吃我也吃吧，我也给他踹开了，我也吃烤串，我吃了、哎我上去一刀、啊、小样的一边的和谁俩的、哎、别着急哦，你先喝着，等会儿啊我替你歇，我看看看哎呦我的天哪，肉吃多了是不是飞不动了是不是啊，小样的还不给钱儿，还想走是不是？你笑笑，我给你刀！哼，我玩刀多少年了我？我给你个大板砖！哼，让你吸，小样我拍不死你！哈哈哈！郭某，今天走在海边上，我第一眼下来看，发现个什么东西？我的妈，这长长的尾巴，原来是个小河豚呀、啊！我的天哪，看，可能是昨天晚上大风大浪的原因，这个凉了啊！不然的话，我肯定鼓个大肚子给你们看一看，可以刷血。这个咱就给它放了有毒。哇塞，看，哇，这么大的毛蛤子，我的妈，哇，这有多大呀？我操，哇，第一次见到这么大的哦！我的妈，这一个最起码，你看，这一个最起码得有2斤多啊！这个不吹啊，2斤多。